我是丁丁，这里是酷可实验室，我是 Aaron， 驱魔人的周周。Hello， 大家好，我是大宇资讯的 Carrie。那首先非常感谢大家今天来参与这场活动。然后这场我们主要想要宣传我们这次在 Los Angeles 中的合作，就是我们以《仙剑奇侠传》为主题，然后开的一个乐园，就是仙剑的乐园。希望可以邀请大家，就是还没进去玩过的人呢，赶快进去玩。我们的活动时间直到2月28号，那大家把握机会进去里面体验我们的《仙剑奇侠传》。那我们其实在这次的游戏当中，我们藏了非常多的小彩蛋，就是除了我们有大风的人物在里面，也有轩辕剑的人物在里面。然后我们里面的所有的场景啊，还有一些人物的刻画都非常的忠实还原我们原本的作品。那希望大家就是会喜欢我们这次的有仙剑游戏内容，那也希望大家就是多多支持我们，然后帮忙可以上 Sandbox 的那个仙剑奇侠传做五星的好评，谢谢。Hello， 大家好，我是羊驼明月。羊驼是一个来自荷兰的项目，那非常开心，也很感谢 TFLCC 台湾区块链协会能够举办一个这么棒的活动，在新年的刚开始就有一个台湾的区块链盛事，谢谢大家。好，大家好，我是 TWCC 创作者协会的设计总监。那这次我们带了 Sandbox 还有 TWCC 协会的 NFT 来到现场，那我们也跟旁边的大宇资讯来做合作，做了这款《仙剑奇侠传》的作品，那欢迎大家也可以来 Sandbox 里面游玩。我是 Demo 的 CMO Sophia。那我们 Demo 是一个数位康养平台，我们是 Web2.5 的项目，同时有在区块链的 DeFi 跟道治理，以及我们链下有做一系列的地产开发。那未来希望透过这种链上链下的虚实整合，去实践一个属于康养的生态系统。欢迎大家持续关注我们的建设，谢谢。我是台湾区块链协会的秘书长杨寻昌，然后我们这次台湾区块链协会在台湾就是会协助区块链的厂商或者是新创，我们会协助他们去再做推广区块链，还有跟政府单位去做一个接洽的平台。那希望之后有任何问题的人都可以来找我们台湾区块链协会。Hello， 大家好，我是 Seven。那我觉得我们开创这个项目，我们会发展出不一样的一个四个角色，那用奇幻风格再套用我们区块链的一些技术，把这些技术导入到这个项目，让这个项目可以比较活化，让生活化跟那个产品化的方式去提供给大家。好，我是雪碧。他们这个的区块链是有结合社交平台跟 NFT 的，那对我来讲的话，我是非常有兴趣。然后我觉得结合游戏是一个很棒的让我有兴趣的一个主题，所以我希望就是大家可以多多支持，谢谢大家。那我们 ATL 主要做的事情就是把你在 NFT 市场里面需要的所有资讯帮你变成中文，最重要的那些资讯一定都会变成中文之外呢，那也希望大家都能够在这个币圈里面达成自己的财务目标。是 Gapa co-founder Ray， 也谢谢主办单位给我们这样的机会，让很多不同的领域的人来到这个地方，然后了解我们，或者是了解更多的内容。对，我觉得很开心。